梦，该是希望。日见吹声。互我向你遮用音声，甲咱发表咱的心情，显出互我启蒙的道理。这种音声就是相。互芳做节报，家己拍伫节报顶看，恁目睭看到，这叫做文字相。所以声是一种相，文字是一种相。是毋是拢相？释迦牟尼佛甲恁讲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啊，毋过咱的个人要有需要者，你无安尼做，无法度讲道理啊。咱的境界就毋是仙佛的境界，以心印心，咱做会到。咱无尽啊，人间咱成得了，可能做会到，啊，无咱真做袂到。所以你不得不入这个相。你入这个相的目的，就是要照着这个相，把咱的道理甲传出去。然后传会了，伊的目的达到啊，伊就袂使是这个相。所以应着咱头先咧讲的，佮为虾米护法会讲，虽然咱正道有咧归属，啊，毋过归圣人常心，以百姓心为心。你去看众生，其实后壁讲嘅，毋过只是讲的。你去看众生，众生欠什么，你就无为什么。当然，每一个人讲，我欠钱嘅，毋是这个意思。咱讲的是落在心上。对修道有帮助的，对伊该有伊累世所做的罪业有帮助的，伊欠啥物，伊就为啥物。今日咱的道有伊咧办，这互我个人的想法啦。因为尤其互我这无偌久，对咱经历吼，咱要么就去欧洲啊，我任何单位伫欧洲吼。伊遐个一个单独记号个，啊，互我遐吼，看到甲咱台湾无共款的道场的面貌啊。人吼比咱遮较少啊，少够侪比咱地方新庄版较少啊。啊，毋过有生机无？有啊，足奇怪的，有个人就是下来啥物，因咧逐礼拜啦吼，来无拢会招讲的。奇怪，招招拢有人的，连点啊，佫有一直都来招讲，啊，佫有这叫做神机的。啊，毋过你用遮侪人，每一个人根基是毋是拢无共？你敢要同意？大部分求道啊，问题是你求道了，希望有成长，是毋是爱针对每一个人？设计无共款的成全方案。啊，每一个人都我感觉遮麻烦，啊，办着感觉办到遮尼，所以已经到这个时代啊，你无往这个方向去做，是做无味的。真是一个个人化服务的时代。你的囡仔为虾米伊的设计较重？对，你的囡仔为虾米伊的设计较重？对袂着伊啊，因为伊有手机啊，因为伊有网络。咱细汉的时阵，有手机啊，甲网络。无啊，我报纸都一工看无。真个过了上，我读复习的时阵，唯一看到的字是啥物？两个所在，字哦。咱讲读册捌字，第一就是课本啊。学校的知识啊，第二咧，无字啊。尾仔有电视，咱看电视啊。所以伫咱细汉的时阵，你若讲家无方面差不多的，你就知。伫咱细汉的时阵，敢有遮侪知识的来源？无。所以咱一代的
实践要累积足慢。你要学，拢爱找足侪人的所在，你才有去学啦，才有通学啦。紧嘞，无共。我吼行来坐火车，一个人一支手机啊，拢安尼啦。咱足侪老娘嘛是安尼啦，一个人一支手机啊，伊咧看手机啊，敢是就是咧学物件？是啊，是啊。伊就是咧吸收啊，每一个人一个人一支手机啊，伊就不断咧吸收。不管伊有想要学无，咱人的骹目睭关袂牢啊。你不管你感觉你看的物件有意义无意义，你不管你听到的声有意义无意义，不管好歹，咱人拢是无条件伫目睭内底啊，看到喙入去，听到喙入去啊，藏伫倒位？藏伫阿拉亚斯内底。就藏的，当时要发挥作用，咱唔知啦。毋过安尼咧，规工举起手机啊，你也看，你若讲会会记啊？来遮听班，学啦，伊愿意来，听迄2点钟、3点钟啊。毋过伊转去6工咧画数字，画几点钟？你若一工10点钟，一个月。300点钟，所以吼，时代无共，时代无共。你若真正吼，我咧家己咧想，近期人讲的自媒体时代，咱若要推荐，这是一个方向。啊，拄好你才讲着，啊，所以吼，互合不得不离一个上。虽然迄甲咱的精力小可一个距离，稍微有点距离。虽然迄离咱的目标愈来愈远，啊，毋过你为着要体验众生，你无安尼放袂使，真正你无安尼放袂使，啊无你会甲众生无缘，所以释迦牟尼佛搁爱行出去呢。伊咧人布施互伊的时阵，左一直播嘛，人布施互伊的时阵，伊敢有讲道理？伊敢有讲有结果来我讲道理好听？无啦，啊，面正收的，有伊个因缘啊，啊无就结一个缘就走。咱嘛是安尼咧办，所以安尼嘛是咧办。所以吼，咱到这时代，这个理念要改，应该讲理念应改，咱的核心部分完全唔免变动。啊，毋过咱用出去的法爱变，咱的法爱变。所以护法甲伊买叫，最后这是护法为了要解释后面，啊分做30，分做30。这30咱会当看是啥物物件？第一章咱看的是圣人的心境。咱有好奇啊，修菩提问释迦牟尼佛，伊的问题就是咧问这啊。世尊啊，你已经证得，你平常时拢是啥物心啊？释迦牟尼佛教我咧度众生，无，你上先看金刚经，啊你感觉足奇怪啊？你感觉足奇怪啊？啊你毋拢叫我来度众生呢？毋是讲我爱精进，然后去度我世，为虾米释迦牟尼佛含一个心拢无？啊，各位你也想，敢真正无？毋是啊，当然有，啊，毋过伊毋是用人的心，用咱人的标准变出来，毋是啊，伊是用伊的自性，圆满智慧所展现出来。表面上看起来敢若无，其实敢有？有啊。修持到释迦牟尼佛这个境界，伊加紧着伊饲我的时阵，伊实现一种佛的威仪，就会当摄受众生啊。就算无讲话啊，就算无讲话，伊个心就软去啊。所以圣人的境界，
咱的好奇啊。所以，这第一个就是甲你讲圣人的心境。那以文字来讲，圣人治国，伊到底持什么款的心？各位拢知，两段字尔，以百姓心为心嘛。啊，你若讲以咱家己修持来讲，是毋是就是咱治心的目标？所以修道修心，爱修到什么地步？咱老师甲交代啊，是毋是圣文内底修道修心对无？大家拢知，啊，你要修到什么境界？所以这是一个目标。哦，这是目标。你买说讲是咱修心的宗旨，所以你看着头前个两句，你要知影宗旨伫倒位，咱爱从这个角度去体会伊内底道理。你搁看着第一句，你嘛爱想着讲，咱咧修道办道，伊咱咧用心的要领，用心的要领。我头先已经解释过，你知影百姓的心是安尼遮多，100人100种心，无紧啊。我着用100种法来修理啊，咱毋讲修理啊。你有100种问题，我着用100种法，甲你检验。甲你检验了后，人间慢慢啊变精。我用公有因缘，大家拢修有啊，大家拢来接应用安尼的。所以这是圣人真正的用心一点，就是咱头前一种小分讲师所介绍的。损之又损，以至于无为。无为会怎样？无不为啊。怎么说这样就会起来？无为无不为。那作为无为，他们是真正拢无做，无所遗漏。我头仔讲的，无所遗漏。所以第二吼，第一，咱会使看到这个。第二咧，痴心的功夫。你既然甲我讲心，我的目标伫遮，啊功夫是爱到伫倒位？大汉哦，就要解释方便，解释方便。大汉哦，较讲无功夫啦，4门功课，4门功课。第三咧，你咧练这功夫，咱爱练到背后顺势。今日我简单去一个为虾米要安尼哦？今日。因一个道心来求道，你的目标是啥物？你是希望伊求道了就转去，还是希望伊求道了体悟着人生无常，伊愿意来求道？伊发心要求道了后，咱的道慢慢需要人，伊要了伊过去的罪责。要方便，咱就希望伊来参与咱办道。要修要办，咱太欢喜啊！伊来一工，伊来斗3工一工，伊来听班一工，伊来听班2工，到。无，咱的目标是希望伊到死进前拢来一班。你办道共款啊，你做人才。互伊做一个、做2个，咱的心是安尼啊，安尼无够啊。咱希望伊将心到死之前，拢愿意来辅导。你讲了无？这就是背后。你有道心无目的，你要看你的背后。所以简单吼，我从这3个角度来讲，咱先来看第3吼。伊讲道本无心，第一句跟圣人无相心，以百姓心。道本来就无心吗？圣人教咱道道，那么既然无心，为何搁要以百姓的心为心？这个牵扯着咱咧讲的啊。为什么顶一种甲你讲无为无为？第一种道理中第一种讲甲第48种拢讲无为，然后中甲你讲无为而无为，安尼真弄诶。到底要做啊？各位姐姐，到底要
今日中昼咱带要食饭，食迄个饭到后，你无食甲枵死。中饭应该为咱的身体状况还是讲你枵到有关，不然无食，每一顿饭无食会安怎？就枵命。毋过，敢爱食？我嘛是建议讲，也是食好个，因为咱人的身体你要照顾好。为着啥物目标？因为你要用这个肉体啊，所以你既然有心，所以咱爱调整做伫咱道德经内底咱来分啊，真正是你去听做者人讲。因咧研究道理，还袂真深。伊拢甲伊讲道理，根本讲有为。毋过人内底老祖甲伊讲无为而无为，明明就有做啊。伊若拢无做，进前的章节，哪会甲你讲信义啥物样？为而不是啊。信义明明有这代志啊。毋过伊袂讲这是我的功劳啊，有做？有做啊，安怎做的？知？过去搁未来的章节，咱看着经文内拢是讲以咱凡夫的角度，看袂出圣人是安怎做的，所以安尼显明你毋知伊用心伫倒位。所以遮着在看咱一个意境啊，各位无为而无为，到底爱做？爱做，尤其是咱咧修道所以修道修心，你是要修啥物心啊？各位姐姐，你是要修啥物心？你是要修迄个无心的，还是要修迄个无心的，还是要修咱的尊心啊？你是要修倒一种心？啥物叫尊心？儒家有讲尊心相求。啥物叫做有心？工事拢叫咱来就义呢？爱有心无？爱有就义心无？哎呀，有主题心。哎呀。有施舍的心无？哎呀，农田好施的心，好施的心，爱有。哎呀，这是凡夫的心嘛。毋过你若无生起这个心，因为真正圣人甲真正无心嘛。所以咱咧修持的时阵，无法特别安尼讲的意思，就是讲你毋通看着这，认为圣人平常时头壳拢空空，拢无咧想物件，拢无咧做代志，毋是咧，若毋是，人是无互你看出迄个分界尔。伊安怎做的？伊都袂自我啥物样？我足厉害啊！我做足多啦，我外国咧，一点仔拢无，你看袂出来，所以这部分是甲咱显出一个道理，咱看情况，来了解咱存啥物心。所以各位也想，咱搁回到《金刚经》咱是引用的，这个部分伫其他经典顶嘛拢有，我头仔讲过，诸菩提他问云何应诸云何相其心？世尊敢是讲应如是诸，如是安好其心。如是安好其心。干嘛你甲讲？